大家好，我是老狼。我们依然是在杨八井乡，这是我们在这儿被画地为牢的第二天。天依然是那么的晴朗，也依然是这么的好。还是在这个没有人的博物馆，大哈在休息，在睡觉。没有水了，生活水没有了，饮用水有，洗头发没有水了。刚才我看见上面是一个好像是烹饪土矿，有很多的大货车。我准备一会儿拦一个大货车，要一桶水，洗漱，洗洗头发，要不然头发都生绺了，都是油污了。天儿还是这么好。哎，清早起床，拥抱太阳，满满的正能量啊！哎，自己心情好一些吧。等着吧，核酸依然是没有出来，看什么时候能把这结果出来，我就自由了。现在找那个大货车要桶水去，不知道有没有，看里边会不会有水，问一下吧。哎呀，没办法，就是洗漱用，喝的水我有，谢谢啊。在哪儿我自己放就行，在哪儿我自己放就行。好，看见了，看见了，看见了。真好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这个师傅车里边有水，我要一桶用来洗漱。他们的水桶好大呀，这里边。好了，把开关关上，给弄好。谢谢。要不然水都不够了，没有办法，在这块暂时也走不了。有的时候就得啥吧，他们那个水很多的，他们大水罐装几百升水，有的时候能装到500-600升水。反正闲着也是闲着，突然一看，我这个螺丝还丢了一个。把大哈的螺丝刀拿过来，紧一紧，哇，好松呀！要不然都得丢了。哎，一个也是紧，两个也是紧。哎呀，这个螺丝还是路扣了，是螺丝撸了还是里边锁块撸了？哎呀，好像是螺丝撸了。世事无常，大肠包小肠。这个螺丝路扣了，先拧上吧。过两天到哪儿去拆一个破车上拆一个螺丝，都是通用的。有报废车上拆一个螺丝，都紧一紧吧。前天要的水不知道为什么，怎么变成这种偏黄了呢？这是井水呀，从井里边刚抽的水。先用了吧，扔了可惜，现在水不多，这一盆水够我洗漱了，洗头洗脸，在家刷牙，顺便把胳膊腿的涮涮。先烧热了吧。
们现在在这画地为牢，用水很不方便。这桶水我的生活水得省着点用。这水洗完头，连刷牙再洗头，洗完头再洗脚，再洗袜子，然后才能扔。我差点就再洗遍车了。煮了一锅饭，一会儿吃点饭吧，蒸个鸡蛋糕吃吧。哎呀，一天好无聊呀，也不知道在这需要几天。今天的核酸依然没有出来。朋友们，我都无语了。我这核酸报告终于出来了，但是出来是8月11号的核酸报告，现在是16号，已经5天了，已经是过期了吧，没有用了吧。刚刚看的已经出了一个报告是11号的，但好像没什么鸟用，等着吧，等着明天的看看昨天的做的什么时候能出来吧。我又看了一眼，我那个核酸是11号采的核酸，但是报告是今天出的，就是16号出的报告。我现在我也不清楚这个算不算是有效期，不行一会儿我去给那村长打电话问问，看看能不能，要是能走的话我今天就走。也不知道这个有没有效的报告，先把东西收了，电动车我都放里了，一会儿把所有的餐具都收拾完了，准备滚犊子。哎呀，现在闻着饭的就感觉特别香啊。哇，太他妈烫了，这衣服能烫坏吗？好，安全阀下去了。哇，今天的米饭好香啊！大汉，我专门煮的，多煮了好多米饭，来干干饭。哎，鸡蛋糕。哎呀，我直接用勺子吧。直接用勺子，反正一会儿也得洗。来一勺。我的天哪，哎，这小鸡蛋糕蒸的太好，太棒了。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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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，那不都晚吗？这个柱子底下多凉快呀。但是小的时候我妈告诉我，吃饭不能在过凉底下吃饭，咱这算不算在过凉底下吃饭？你们这儿有没有这个风俗，说不能在过凉底下吃饭？吃饭那个实际上好像有什么说道，但是这儿凉快啊。我的身份证拿回来了，然后刚刚我和大哈把油也加了，今天就挺匆忙的就要告别了，亲一个吧。啊，别亲了，我操，多直接亲。啊，这都青海见吧。然后就青海见吧。啊，再握握手，你不下车？哎，下，抱一下来。好，抱一下。我们俩好几天有点舍不得。行，啥舍不得的，咱们青海见，到时候青海见吧。嗯，我争取在青海见了。我回去隔离2天，我就开始回拉萨。行，好。哎，你把水拿着吧。哪个？哦，对，给我留个桶。我操，你把那桶水拿着吧，你没有水你不行啊。对，然后我再买吧，这还有水的哈。好，走。有，你要不要游泳吗？啊，都游泳吗？有，那我就不给你扔了啊。好，菜都给你扔下了。好，走了，回家。谁也不会想到这次西藏之旅就这么草草结束了，以这种方式结束了。然后远处就是念青唐古拉山，现在距离纳曲还有211公里，我现在直接走了。刚刚跟那个大哈也告别了，其实挺舍不得的，这几天跟大哈在一起挺开心的。然后有缘以后再见吧，真的有点舍不得。然后把我车上所有的菜都给大哈扔下了。哎，对了，垃圾还忘了丢了，到时候出纳曲的丢吧。然后把我的水桶也给大哈扔下一个，要不大哈没有水，他车上有气儿，他也能炒菜。我把我的蔬菜给他扔下来，这就扔点挂面。他家里没有钱加油，我又给扔了200块钱。不应该说这话啊。然后以后有机会吧，到内地再见吧。我还说呢，我说什么时候到我们那儿，我们俩一起去古城卖唱。今天多跑点路吧，希望今天能直接进青海。如果直接能进青海就好了。反正也不算远吧。
从这看念青唐古拉山还挺好看的。我还以为贺川还要等两天三天的，但没想到结果出的挺快，这样我就能放心的往前走了。我刚刚上了厕服务区屋厕所，一看底下方向叶漏了好多，然后我把机盖一打开一看，水箱的盖子松了，我说出防冻液，哎，吓了我一跳，我以为车哪又坏了呢。好，没坏就好，这两天坏车都坏怕了。出发吧。从来不愿命运之作，不怕旅途多坎坷，向着那梦中的地方去，错了我也不悔过。人生本来苦恼一多，再多一次又如何？若没有分别的痛苦之歌，